那我这边再要讲一下，就是在音讯特效里面有这个效果功能，点下去，那当然是看你是立体声还是单音，通常都是立体声啦。等一下，哦，这个填满右声道，还有填满左声道，这里有看到吗？就是尤其你发现奇怪声音只有一边的话，你就可以用这个工具，用这个特效，然后直接很简单的点选这个特效，直接拉到音轨。我现在拉下去了，刚刚一瞬间大家可能看不清楚。那我在特效控制这边再稍微讲一次，我现在在那个时间轨上面做的一些效果，不管在影片上做的效果，都会在特效控制这里出现。像我刚刚不是按那个填满右声道，我直接拉下来音讯这里，它这边填满我刚才是拉填满左声道，然后填满左声道这边就可以看得到我刚刚拉进来的效果，然后就可以检查一下说，我声音有没有进来？不行，我不知道。好，我不应该去乱动它。啊？它应该是没有声音吧？它怎么出现的？啊 ，OK， 终于补这。不好意思啊。就是因为有时候指向性麦克风，例如比较专业摄影机的话，会同时接那个 mini 麦跟指向性麦克风，然后它就是会有左右轨的收音的音量都不一样。不错啊，在这边左右轨音量会不一样，可能指向性麦克风在做访谈的时候，可能只是预备留着。那当然大家都是希望。就是要那个 mini 麦收音很扎实，所以有时候例如 mini 麦它是左声道，那我就把左声道，例如是左声道，那右声道是指向性麦克风的话，我就把左声道复制过去，那两轨都是 mini 麦的收音，那声音的话就不会有那种，就是有不同收音没材的那个声音，你会听起来不舒服。所以就是利用这个，假如有用指向性麦克风的一些那个同学们，就可以使用这边左右声道。如果假如你觉得你收音上，你觉得可能声音可能觉得太清脆，如果你希望说你访谈人的声音厚实一点的话，它里面其实也有几个效果。例如平常我在常用的就是 EQ， 我可以直接拉进来，也可以直接拉下面，它都会出现。如果我的话啦，我是习惯直接拉过来，就直接拉过来，就不用好像去对，怕用错这样子。然后 EQ 拉下来之后，简单讲一下，这边可能要凭大家自己的耳朵回家去试听，尤其戴耳机，那又更明显。它这个都有那个小三角形，这些全部都是选项，可以让你去点开来看，那就会出现一个像这样子的，很简单一个调整器。我这样讲，大家可能会不理解啦，因为我们不是学专业的，因为其实我对声音这一块来讲也不是专业，所以我都是一个一个下去勾选之后，再下去做调整。我可以去拉高、拉低。然后这边简单做一下，往上拉的话，那个声音的 bass 可能会比较重一点。OK， 有没有那个声音比较厚？因为可能有时候觉得声音太清脆。好，我把它拉下，声音差很多。这就是可能一般没有指向性麦克风的话，可能声音就是这样。然后再往下，声音就是比较有那个 bass， 就是会比较好听。通常我都会做这种手脚，让声音厚实一点，比较不会像那个 home video，
就拍完就直接进去那种感觉。然后，假如我不要 EQ， 我也不要填满左声道，只要点选这个，你不要就直接 delete 掉，选取就直接不要。然后音量的话，我刚才讲过，最高就是6，就直接是6，它没有什么正6，你也不用打正6，你就直接打个6。只是它现在不听我的话，我的键盘，就它最高就只有6了，再上去就没有。再假如你还是觉得声音太小声怎么办？因为你可能收音没有收好，那我现在要教大家一个方式，声音太小，那键我去调整也不够的话，我就是不是抠鼻子，你那个音讯轨会越来越多，你那个在运算的时候你会非常的久。那我的方式呢？我的方式是直接在音讯轨，大家仔细看啊，在音讯轨这里按右键，有个声音增益，就是你硬去把声音调大声。好，我现在先让大家听一下现在音量。来，快正键段可以听。我等一下，我先假装小声好了。等一下，他不让我控制这样。你看这边是不是太小声？其实我那个已经假设啊，我这边已经都调6了，还是听不到，太小声。那我就直接在音效这里按右键，声音增益按下去。通常你懒得直接去调的话，直接按一般化。一般化的意思就是电脑它自己会帮你去设定说，你这一段大概你要增益到多高。你看，但是我现在按下去，它这边没有任何变化，那是因为它觉得我声音已经够大声，所以它觉得我不用再增益了。如果假如我现在手动，好，假如今天我按了一般化，我声音还觉得小声，那我就自调往上拉。我就一直往上拉，一直往上拉，就是其实你要看你自己的那个声音会不会太大声，会稍微做调整。现在就稍微大声一点，不错啊。那这就是一个小技巧啦，就是在声音的处理上。今天声音的话，我只有上到这样子，因为其实我在剪接声音真的是一门专业。然后其实里面一些特效啊，都是可能要靠自己去摸，因为我这个部分摸比较少。但是通常会用到的，我都讲了，就是刚刚那种，可能只有收到单一边的，然后如何把它复制过来，然后还有声音太小声，我要怎么去把它变大一点？如果声音太薄的话，我要怎么去把它变厚？那刚刚那3种我都讲，就是我常用的，这是我自己摸的，然后再就是我要讲视讯的部分。视讯的部分，大家我不知道其他威力导演或是绘声绘影会不会遇到一个问题，就是我希望他影音分。